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录一个耳机换线的视频，顺便介绍一下耳机维修要注意的地方。这部血色围城是我闲鱼上80块钱收的，之前的原因是一只耳声音大，一只耳声音小，然后我拆过嘛，拆过也不行，然后发现是里面防尘网被耳屎堵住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耳机杯盖打开看一下吧。因为是自己用的，我就随便敲开看吧。对手对不好。里面是长这样子的。拆开后，然后是长这样的，然后这个有标记的表示正极，这个是负极，这个也是一样的，这个是正极有标志的。再给看这个吧，像这个这边表示正极，这边表示负极，然后这边是连接到线圈上面的，这边不要碰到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线取下来。现在取下来了，直接拉出来就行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胶去除一下。那就这样吧，现在我们换线。我们拿到线是这个样子，然后你分不清左耳还是右耳，我们就用到那个万字表啊，万能表。万能表打到分明档就行了。然后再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左声道，这个是右声道，然后这个是接地。如果是带线控的，那就是像这种左声道、右声道。这个是麦克风，这个是接地。
像这种，那黄线一般都是接地吧，我们先测一下吧。主管档交了，说明这是地线嘛。然后测量这个蓝线，说明蓝线是左声道。接下来我们把耳机线穿进去。可能太长了不好穿。接着我们穿另一个吧。对焦。穿进之后，我们最好打一个结来固定一下。打结线随便打都无所谓，只要打一个就行了。当然不打结也可以用，我先找一找。也可以用这种夹紧就行了。我这个线是上好锡了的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没上锡的这个，像这种线吧，没上锡的，搞点焊油好了，松香也行，松香，搞个松香啊。搞点松香先烫一下。等它把表层那层漆烫没了就好了。什么情况？
我们再试一下。哦，这样就套好了。我们给这个上点汗油吧。先按黄色的地线。这样就好了。我们先测试一下吧，有没有声音。我们换个播放器试一下吧。现在有声音了。我们把另一个也喊上吧。忘了要打结。
打这个目的主要是为了防拉，这样子拉随便拉没事的。看看能不能把盖子盖上。可以盖上。然后换另一个。可以盖上，那我们就准备打胶了。哎。好吧，这样就耳机修好了。来再试一下吧。